期末测验的地方吗？哎 ，Peter 怎么会收这样的学生啊？超没气质的。那个穿肉天的女鬼现在在说谁啊？你在跟我说话吗？哎呦，我忘记鬼是听不懂人话的。Excuse me， 我现在就是跟你说话 ，OK？ 哇，说英文哎，好厉害哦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们刚才只在聊天而已。Excuse me？ 笑完了没啊？是有多好笑？为什么不能笑？你很好笑吗？我妈从小就教我，钱要省着点用。我是不知道你妈的钱是不是很好赚呢？她怎么还没有发现把你送来上课，就像把钱丢到水里面，扑通一声，哇塞，看不见了呢？我跟你讲，穿这身再贵的衣服，在你身上也只是 cheaper。你，耀真，我们今天是来上课，不是来吵架的。命就他先的。好了，大家都是同学。没有必要互相为难，好吗？好，还是有人钱是用对地方来上课学到点东西的。我看你从小学啊，不对，从幼幼班开始上课好了，或者是你想回家跟妈妈拿奶瓶喝奶奶也是可以的。你好。我是高瑞希，刚跟你吵架的是唐佑真，他个性比较直接一点，你不要见怪哦。没事了，我就当走路遇到鬼就好了。其实佑真他没有恶意，等他情绪平复一点，我再叫他过来跟你好好聊一聊，说不定你们能成为好朋友呢。我没有想跟他成为朋友哦，谢谢。Hello， 各位。我们的名媛训练班终于来到期末测验了。那这次的测验呢，是总共分成两天。今天的部分是美姿美仪，我希望你们大家每一个人都可以把最好的一面表现出来，好吗？好，我今天还特地找来我们的学姐参与评审，我们掌声欢迎她。怎么又是你啊？名媛晚上出门也要戴墨镜的吗？Thank you.
这关我们要测试坐姿，你们必须要记住如何坐，才能展现出你们最美的姿态。千万不要只记得坐，却忘了脚要如何摆。你踩我干嘛？很痛哎，过去一点呐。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邵丽芳，请注意你的姿态，不要只记得脚，就忘了整体的协调。我知道，可是我尽力了。这是测验，请你认真看待。没关系，虽然说是测验，但是我也不希望太过严肃，反而让大家表现失常。轻松一点，这样才会有好的表现。我们继续。老师，有些人以前是水电工，应该很难有好的表现吧？请问一下，你对水电工有什么意见？是不是？干嘛反应这么大？你是水电工吗？我就是。哦。难怪表现这么差啊！就是水电工怎么样？我就是表现差怎么样？啊！好了，大家冷静一点。莎莎姐，不用太去介意别人说的话。认真就是怎么会走失啊？因为他年纪大了，常忘东忘西，连回去的路都不记得了。哎，开始！他怎么会连开车都会突然断线啊？他以前断机是有周期性的，通常在他宕机的时候是不可能开车的，可是谁知道遇见你之后，他的周期整个都乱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怎么办？要把他叫起来吗？没用的，等他自然醒了。不过他这一次宕机也有点久哎。有一点久，可是他不是才刚断线一下下而已。他通常宕机的时候都会小睡几分钟。那不然这样好了，我们先送他回饭店休息。谢谢主厨陪我来，有什么好怕的啊？胆小鬼，这边吗？文玲，你上次来的时候客厅就长这样吗？这些不是我用的，那是谁啊？你是谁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为什么到我家？你家？我住这里啊。之前他有跟我说过，他失眠的症状一直治不好，但我不知道这么严重。他大脑运转的速度是一般人的八倍，在这样的转速之下，除非他自己宕机啊，那是停不下来的啊。夏总经理，我弟就麻烦你了，我要去找我妈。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他的。哎，对了，如果他醒来的话，请他好好休息。跟他说妈的事交给我就好。
谢谢。我就算喝醉了也不会睡觉，更何况我昏迷了多久？从小我做什么事情都有答案，也能告诉别人路该怎么走，但我偏偏没办法控制自己，让自己睡个好觉。有时候都觉得这就是个诅咒嘛。对不起，我之前误会你了。脑子停不下来的感觉是什么？应该很辛苦吧？看来当一个天才也不是一件好事。真希望有一天你可以不用当机，就能好好睡一觉。阿姨，我们该走了。去哪里啊？我们带你去警察局好不好？不好，我现在要洗澡，然后我要睡觉了。那不然我们陪你去警察局，然后先找到你的家人再说，好吗？不是，我又没有事，我到警察局做什么呢？又没有掉钱包。如果你们真想帮忙，帮我看看为什么没有热水。我好想洗澡啊，可是我家不知道为什么就没热水了。严老师离开前有跟我说他热水器坏了。阿姨，你们家的热水器坏了，所以你没有办法洗澡。那现在怎么办？那不然这样，我带你去我工作的饭店洗澡，好吗？在哪一家饭店工作啊？我在凌霄饭店，就在这附近而已。凌霄饭店我知道，我儿子的饭店。又在胡言乱语了。那你儿子人呢？怎么没有陪在你旁边？我儿子忙呢，全世界飞来飞去。我一个人孤孤单单的。阿姨，既然是你儿子开的饭店，那我带你去那边洗澡，你也比较安心，对吧？既然是我儿子开的饭店，应该是我带你们去才对吧？那您知道怎么去吗？没去过，不知道。那还是我带你去吧。好，那回头我叫我儿子给你加薪。我又宕机了。对。我昏迷了多久？4个小时。Coco 呢？他去找你妈妈了。找到了没？他还没有打过来，应该是还没。你要去哪里啊？找人。你要怎么去？开车。你刚刚宕机开车，害我们差一点出车祸，你现在还要开啊？对不起，我没有想过我会突然宕机。算了，反正也没什么事。自从在你房间睡了一晚之后，整个宕机的周期就坏掉了，所以我借你一次，下次再还。我答应好你哥要看着你，不能让你出事。我又不是3岁小孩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早上比较舒服一点。不舒服。
都跟你说过了，不要叫阿姨，太生疏了，叫我 Judy。 Judy。 哎呦哎呦，困了困了，我要睡。哎，等一下。哎， Judy， 你不回你家睡吗？哎呦，我累死了，我现在就要睡。啊，好好好，那你今天晚上就睡我这里好了。好，那你也睡。你先睡，我还没洗澡，我先去洗澡。哦，对哦，睡觉以前要洗澡，我先洗。哎，你 ，Judy， 你刚刚才洗过澡，是吗？嗯，我洗过了。你刚刚才洗过的。对耶，我身上香的。嗯，那你也洗过了吗？啊，我，嗯，你也是香的。那。对，我洗好了，所以我们一起睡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乖。嗯，太好了，居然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看来我的吸货体质真的没了。就开一个车嘛，谁能发生什么事？你要是早几年认识我，你就知道我多可怕了。我在想，一定是因为赵子墨，所以我的吸货体质又来了。别再相信那种什么无稽之谈了，相信你自己 ，OK？ 是的，只有你自己才能救你自己啊。喂，你在哪里？你不要跟夏天晴一样大惊小怪，好不好？不用过来跟我们汇合。你现在就去找妈的朋友，还有她常去的地方。我先去派出所拿那个监视器的画面。OK， 好，拜拜。看监视器画面是要申请的，还有只能在那边看，不能拿走。我朋友都打点好了，待会我们过去就可以直接拿了。你放心，赵妈妈一定会没事的。我妈。他状况时好时坏的，早就应该想到了。没事，你专心开车吧。哎呀，睡不着啊？来，我的小孩啊，从小就失眠，所以我常常就这样拍拍他。他就比较好睡。你是一个很好的妈妈。你的妈妈呢？我是在育幼院长大的，所以我从小就没有妈妈。人呢，跟人的缘分深浅不一样，所以能够相处的时间也不一样。所以或许我们今天有缘相聚，就是上天要补偿你这份遗憾。有这么多个档案，一个都好几个小时，哎，你这样怎么看呢？放心，我自己有自己的办法。哇，你可以一个人同时看那么多个档案，太夸张了。去休息吧。你过一些档案给我，我帮你一起看。你知道我妈长什么样子吗？我当然不知道，但你应该有照片吧？我现在要去上班，那你乖乖在房间等我，等我下班之后，我再想办法帮你联系你的家人，好不好？没关系，你忙你的，待会我自己去逛逛。不
不行啦，你不能乱跑，万一你又走丢了怎么办？放心，我又不是三岁小孩子。哎呦，跟孩子一样。那你衣服穿的？没关系，我自己来。不动。你是厨师啊？嗯，行政主厨。行政主厨很重要。人呐，肚子饿的时候啊，就脑筋没有办法运转，手脚也没办法做事。像我的孩子就喜欢吃我做的菜，所以啊，饭菜煮的好吃，大家就会吃得饱饱。所以你的工作非常重要。好了，谢谢。我想你还是在房间等我好了，好不好？可以，我等你。不过你要早点回来哟。那我走了。谢谢你的外套。不客气。你该不会一整个晚上都没睡吧？我平常都是这样。喂，又找到司机吗？凌霄村的老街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找到阿姨了，她在凌霄村老街。对，所以我现在先去派出所一趟，看一下监视器画面。请进。总经理赵首席，这是新联国际派人送过来的。我叫他们送的，里面是大赛的徽章。你等一下呢，请大家到员工休息室，我要跟他们宣布这件事情。没问题。你等一下先去餐厅吃个东西，我这个事情处理好了就去找你，我们一起去找阿姨。拜托你，你一定要吃点东西。如果你没有体力的话，怎么照顾你妈妈呢？秋婷，你不是说在房间等我吗？我等了，等好久。这里是哪里啊？这里是我们饭店的员工休息室。他们早上上班都不工作，然后都到这里休息。不是，是我们总经理今天有事情要宣布，所以我们才都在这里等。各位同事，请大家集合一下，总经理有事情跟大家宣布。今天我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大家。那就是凌霄饭店即将代表新联国际参加世界饭店味冠大赛。我手上这一本呢，就是热腾腾的参赛简章。只要参加这个比赛，饭店的名声就会大大的提升。所以我要告诉大家的是，我们做到了！凌霄饭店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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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我知道，你先听我说，你先去请村长帮忙广播找人，然后再去派出所看有没有民众报案，一有他的消息马上联络我。这是这么久到底跑去哪了？如何找到赵妈妈了吗？还没，我已经动用了我所有的关系了，还是没找到人，真的，我是。你先不要那么急，有可能他还是在凌霄街附近。哦，说不定他就在饭店里。讲什么东西？他在饭店干嘛？在饭店度假？打工吧。我现在没有心情跟你开玩笑。先生，您的餐点到了。妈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妈，妈，哦，你去哪里啊？他们找你找很久哎。我在找你。你知不知道我们一直都在找你？你真的。啊，算了算了算了。
人没事就好了，那担心死了。以后不能再乱跑了，知道吗？嗯，好啊。妈。哎，妈妈。哎。不对啊，为什么我妈会在这里啊？再慢一点。等一下。嗯。妈，待会吃完东西，我先带你回刘阿姨家，好不好？嗯，不要。我要回我自己的家。这里不是我们的家，我们家离这里很远。先回刘阿姨家，等我事情忙完了再回我们家，好不好？我不管，我要回家。你再这样无理取闹，我真的要生气了。你生什么气啊？刚才讲话还那么没有礼貌。我说我要回家，你为什么听不懂啊你啊？我听得懂了，妈，你先放手了啊！好，妈，别念了，放手了。阿水，我教育我儿子，你不要插手，不然待会换我念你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让你回家好不好？让我回家，让你回家，让你回家。嗯，这还差不多。嗯，那你借我一点钱，我搭计程车就可以到了。啊！我想，这妈妈说的应该是想要回严一凡的家吧？妈，那是别人的家，不是我们的家。阿水，再来一杯。我不是阿水啊。我教过你多少次了？冲泡红茶得温壶、温杯，然后用90度以上的热开水，才能释放出茶叶里面的儿茶素和咖啡因，这才是咱们英国人最完美的红茶。这样你懂了吗？懂，会了吧？是，会了。去。哎，妈妈现在记忆好像有点混乱。她的状况时好时坏的，有时候什么都不知道，有时候却什么都又记得。很可怕的是越变越固执，讲也讲不听。哦，对了，那个严一凡的家现在有人住吗？没有的话，我想要租下来。严一凡我认识，他现在回老家照顾他爸爸，不然我来联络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妈，妈，你要干嘛？嗯，走，跟我回家。你一天到晚在外面乱跑，家里到处都是灰尘。你现在跟我回去打扫，要不然我扣你薪水。妈，不是妈，妈你。还是我去帮他的忙好了。哎，没关系。这是阿水分内的事，是吧？哦，是。你们就开心聊天泡茶。对了，你是谁呀？为什么在我家？阿姨您好，我是夏天晴，是凌霄饭店的总经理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要参加世界饭店桂冠大赛。嗯，那个比赛很难。阿姨怎么会知道这个比赛很难啊？十多年前，我爸也是为了参加这个世界饭店桂冠大赛，日夜加班，积劳成疾，最后才会过世的。所以我妈的记忆现在还停留在我爸过世之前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要说这个。哦，我发现阿姨跟苏菲亚好像很好，阿姨都会黏着你，你们好像母女哦。阿姨应该只是喜欢跟我聊天而已。苏菲亚最好了，她陪我睡觉，还煮东西给我吃，我好喜欢，好喜欢她。我妈很少跟陌生人接触，你们居然还可以睡在同一个房间、同一张床上，真的谢谢你的照顾。没什么啦，不用这么客气。时间差不多了，
赵首席，赵妈妈，那我先回饭店忙了。我跟天晴一起走好了。哦，没关系没关系，你留在这边帮忙照顾阿姨，厨房的事我请潘哥帮你看一下就好。那我先走了。啊，好，你要加油哦。加油加油，辛苦了。好，那今天的测验，老师是希望能够看到每一个人的才艺表演。身为一个名媛，个人的兴趣还有喜好是非常重要的，毕竟这是别人在判断你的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参考部分。所以希望每一个人可以好好展现自己的才艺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才艺呢，就是教导你们所谓家庭用电须知。我教会你们这些之后，我相信在三年五年之内，你们家电器用品坏掉，你们都有足够的知识可以应付它，而且你们还可以把这个知识传到下一代。首先，先教你们认识电流。电流有直流电，大家简称为 DC。我们通常使用的干电池就是直流电。另外一种就是交流电。也许你们听完之后有点不飒飒，但是呢，学无止境，知识永远不嫌多。也许有一天你们发现电路有问题的时候，你们自己就可以解答，甚至连灯泡都可以自己换。以上呢，就是我为大家带来的才艺表演。谢谢邵雨帆的表演。等一下，我认为这个不算是才艺表演。不能因为你自己不会就不算才艺表演啊！家里的东西坏了，找人来修就好啦，干嘛自己动手啊？这些知识哦，根本没用。我觉得邵雨芳教的知识很实用啊，比会十国语言还要实用哎。只是我没想到，邵雨芳，你竟然懂这些事情啊！我回去之后，我老公要是知道我会换电灯泡，他一定会吓一大跳的。如果大家不嫌弃的话，有任何跟水电相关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如果唐小姐你需要换灯泡的话，我可以免费教你。徐老师，你怎么看？修水电虽然不是典型的名人才艺，但不可否认，这是一门厉害才艺。谢谢。谢谢你照顾我妈。这没什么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就觉得跟她特别投缘，有一种很亲切的感觉。干嘛？干嘛一直盯着我看啊？你果然跟我想的一样，外表冷冰冰的，内心还是挺有温度的吧？我才不信！待会要打要骂都随便你，先听我把话说完。研究报告说，拥抱可以让人觉得被接纳，有安全感。你从小一定很少被人家抱，让你觉得自己值得被爱。我这么说没有要窥探你的隐私或是取笑你的意思，我只想要告诉你，你就是你，不需要逞强，也不用伪装，你值得被爱。
还有，我要替我妈妈谢谢你，她一定是跟我有同样的感觉，所以才会这样子死扒活扒的扒着你。干嘛打人啊？刚刚你自己叫我打的耶。啊。OK， 好，你打完了，我就当你接受我的道歉。还有之后，你完蛋了。为什么完蛋了？因为我妈喜欢这条老街，她之后一定会常常出现，一直找你麻烦你，因为她喜欢你。我还以为什么事哎，这我 OK。而且要是真的发生的话，你欠我的可就多了，到时候看我怎么慢慢压榨你。这我也 OK 呀，那我就先跟你说一声谢谢，还有不好意思，未来麻烦你喽。不客气，还有，没关系。对，没错，谢谢刘阿姨，谢谢，好，拜拜。妈睡了吧？嗯。我刚请刘阿姨打包一些妈的东西送过来，接下来要盯着饭店参赛，可能会更忙，这样子也好，就近照顾。嗯，我猜妈哈会这么突然无缘故的跑来这里，应该就是找我们，结果中间的记忆乱了。不对，你联络屋主了吗？嗯。他很大方的同意，还谢谢我们帮他看房子，这样也好。不好，嗯，妈的问题解决了，你的问题还没有，你的睡眠周期整个都乱了，应该要尽快解决，不然会出大事的。就像昨天差点撞车。我知道了，我有想过了，在排除一切不可能之后，只有一个可能，那就是夏天晴。对，没错，你自己看。我那天在他房间睡着了，是因为跟他在一起；跟韩国人讲话讲到宕机呢，也是因为跟他在一起；昨天开车宕机呢，还是跟他在一起。而且我回来之后还睡得这么熟，那是以前都没有发生过的。所以只有一个可能，那就是跟夏天晴在一起改变了一切。那赶快去找他啊！就现在？当然是现在啊！现在是晚上，正好找他睡一下。啊，快！不是吧？哎呀，赶快去找到你的这个睡眠障碍的原因嘛！去跟他睡一下。可是妈的部分交给我，请放心，去跟他睡一下。快，快去，快去！谢谢。用餐是人与人互动之间非常常见的一种方式。我今天邀请天爱去示范一下我等一下要测试的内容，请大家仔细观察他的姿态。请。西餐饭后的奶酪通常是搭配葡萄酱的水果。怎么把葡萄吃得优雅又不弄脏双手，刀叉的运用就很重要。呛到了！有没有水？你干嘛？呛到了！喂，哎，徐姐，哎，快！我来，快！水！小心！吐出来了！他有没有觉得喉咙卡住了什么东西？没有，没事就好了。邵雨芳，你刚刚那招好厉害啊！是，我记得好像叫哈。哈，我也不知道了，反正我爸吃饭都常噎到，所以我们家就这样。好。是 Hamlet First Aid，哈姆立克急救法。哈姆立克急救法，那你可以教我们吗？这招真的很实用哎。其实这个真的不难啦，如果你发现有人他的喉咙卡住异物，你就双手这样子，然后抵住他的腹部。往内压，往上一提，每一秒钟一次，直到他把口罩又吐出来，这样就好了。哇，你真的好厉害，好厉害！对啊，什么都知道。
该怎么说呢？我想和你睡，肯定一巴掌就打过来了。我可以跟你睡一晚吗？那不是一样吗？夏天晴，我要再次的征用你的房间，连你本人一起。哇塞，太变态了吧！夏天晴，我对你没意思了，不过我们睡一晚吧。我到底在说什么？赵大首席，你在我房间外面自言自语的走来走去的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没有，没有，有是。有是什么？啊，这么难啊！我告诉你，我平常是很少求人拜托人的，所以你这是你的荣幸。哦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有事情要求我，我要觉得荣幸。就那个睡眠障碍的事。睡眠障碍的事，我上次不是已经帮过你了吗？房间也让你睡过了，床单也让你睡过了，棉被让你睡过了，那还有什么办法？还有一个原因还没试过。什么原因？我还没睡过你。我抛出。